40多2斤肉串，现在羊肉1斤都不止这个价格了。看我在深莞城这儿发现了一家相当不错的馆子，坐电梯上去呢，里面真的蛮大的。他家不光有烧烤，还有各种淮扬菜。先团上个40多的2斤肉串子的套餐，再点上几个特色菜，性价比真的蛮高的。他家的炒菜呢，小味道确实是跟咱这边吃的大部分味道都不太一样，确实是很有特色的一家深夜食堂。附近爱喝酒的友友们真的可以冲了。